一辆车。我的乖，又是小米，哎呦，绿化带之王。大家好，我是视频中昨天赛道中比赛小米奥拓撞掉的车主，今天给大家说一下这个事情经过啊。9月14日，咱们的该赛车手找我租了一辆小米速七奥拓，说他去拍摄，找汽车大学，在汽车大学拍摄，然后结果偷偷下了赛道，参加了一场拉锯赛，拉锯赛应该得了第1名，然后又跑速度赛，起步的时候直接甩飞了720度。然后我就问了朋友，我说这个起步就往一边偏方向，是咱们车的问题，还是咱们赛车手的问题？好多人说他把就是全车的电控全部关掉了，就导致4个轮胎速度不一样。就是我看了行车记录仪嘛，应该是轮胎凉，冷车，然后你起步猛然加速，我看轮胎冒烟了，2秒就到130码了，然后直接撞到路边，导致现在这个不可挽回的局面。好，昨天大概把车看了一下，上面视频就是车撞的严重程度，其实说严重吧，也还挺严重的。主要幸亏就是咱们的赛车手，咱们这个赛车手没事，然后把他也询问了一下，现在解决方案还没有出来。哥，现在网上好多人说租了咱车，客户会不会给咱赔惨？这事咱该怎么处理？对着呢，网上我看好多人发这个视频啊。好多人说这个客户赔惨了，应该是租人家的车。其实只要人没啥大事，这都是小事，车都是小事。因为咱们合同上明文规定，不能暴力驾驶，不能下赛道。咱们是租赁车辆啊，可以用来拍摄代步，但是不能用来比赛，是真的不能用来比赛。比赛是封闭道路，第一到那儿报不了警，第二保险报不了警，当然报不了勾啊。事故认定书也出不了，然后咱们的保险也报不了。现在造成损失说大吧也挺大的，你像那个车修下来应该载个10几个 W 的，有的配件要等，我问了一个配件要等75天呢，等75天就相当于你说让这客户不是说损失有多大啊，就是咱们说的啊，刮了蹭了你不用管，扔那不用管，那是报保险的情况下。接下来啊，咱们今天应该去车也去定一下损，然后先去看一下咱们客户吧，人是最重要的。他好像有点头晕吧，转了720度，小米是真牛，撞成那样，前杠一点都没弯，人一点事都没有。虽然说安全气囊没弹，那人是走下来的，一点事都没有。给小米点赞，给雷叔点赞啊！兄弟们，天塌了！刚刚苏7呢在这个地方，换了好几个枪，都充不上电。这个就是我刚刚充的又退，充了又退。我开始以为是我这个小米汽车充电有问题的，最后你知道怎么回事吧？就是这边特来电的话，如果你用 Hello APP 充的话，用优惠券就是4毛9，但是它这边高峰期不让你用，所以呢，我用微信充的话就充上电了，太他妈尴尬。我差点撞到那个塑料的桩子。小米召回1万多台苏7标准版 OTA 升级驾驶辅助缺陷，亡羊补牢没什么可喜的。不过人情归人情，事故归事故，从辅助驾驶法规来讲，人家也没责任。那么现在小米的智驾表现到底怎么样呢？我也很好奇，咱们就一起看看它的表现如何。现在已经可以从我车位啊开始用这个领航辅助驾驶了。HAD 啊，现在已经可以用 HAD 了，可以看到吧 ？HAD。我这刚刚解锁了1000公里啊，自己开出地库，点到点的这么一个领航辅助。咱们主要是看看它的城市表现怎么样。我差点撞到那个塑料的桩子。它对这个没有线的地方就支架表现比较差啊，这已经试过好多次了。啊，这边是我常走的一条道，你看它有点迷茫，不知道怎么走了，停下了。还是 HAD 的状态啊，现在停下来不知道怎么走了，因为没有线。咱们现在必须得接管一下，要不然它不走。哎，刚出门就失败了，我还觉得它这个应该会很好呢，因为毕竟能从车位到车位点到点。感觉还比较牛的样子，结果
是吧？刚一从地库开上来就啪啪打脸。不过这段路确实有点不太好走，因为一是没有线，第二路边也停着很多车。咱们还是开上路吧，开上正规的道路，然后看看它的表现吧。不过他倒不退出啊，他倒不退出，就给我停那儿了，让你自己退出。啊，现在应该可以继续用了，这已经是公共道路了啊，咱们看它公共道路的表现。然后这边应该是得上高速，左转上高速。哎呀，这刹车刹的这酸爽。然后这条路不太好拐，我去，我得控制车辆了。这个大车看了吧，它还要拐，所以这个口表现不太好啊，比较危险，所以我就把它切断了。然后我先自己拐过去吧。刚才对面是个大车，他还往那边一点点蹭，就比较危险。所以咱们还是安全第一啊，安全第一。本身就是个辅助驾驶嘛，是吧？啊，这边咱们再开启。哎，请注意控制车辆。比较保守，让我控制车辆了啊。所以在一些车稍微多点的地儿、比较复杂的地儿，哎呀，他就是可能也是偏保守吧，他就不太愿意开了。刚才我踩了一脚油啊，我并没有退出，我踩了一脚油。开一辆苏七，这应该是苏七 Max 版本，右转难度是比较高的，因为它不用等红灯嘛，所以说会有一些穿行的车辆和人员，右转难度比较高。你看他比较害怕，比较谨慎。还好，转过来了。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。哎呀，右压实线啊！这边可能有一个哈雷摩托，所以他为了躲这哈雷摩托。我去，差点撞了，我的 fuck！ 这他妈智驾，我靠！你别用它试了，没法试。我真他妈差点撞了，我操！即将经过环岛，请从第2出口驶出。不是，他这车也赖他这车也不打灯。说你这个也不打灯，然后他强行往出别，你看他有别人的奥迪，看了吧？这哥们儿不会开车，这哥们儿。请从第2出口。但是这智驾刚才是没有，我看他没有那个刹车的意思啊，所以我必须得踩了，我不踩刚才就撞上了，我靠，太危险了。现在继续开启啊！这路口是比较乱，没事，我盯着呢。所以说这得全神贯注盯着啊！这支架，这个路口它也不太好走。经过第1出口。我靠！刚才太惊险了，真差点撞上，兄弟们看了吗？我靠！就是总体来说，它还是很小心谨慎啊，就是比较偏保守的这种。还有就是目前这个阶段，它这个支架如果没有线的地方，它是一塌糊涂啊，一塌糊涂。小米7高位刹车灯脱落，车门能塞进去行驶证，后排座椅左侧异响。作为预期的车主严闯也跟小米撕破脸了，说以后绝不再碰小米的产品。小米汽车究竟是怎么了？这些问题都是真实车主的反馈，很多未提车的小米车主也开始含糊了。车辆还在生产，还在排队，到底要不要交这个尾款锁单呢？有些人还说宁可不要这5000块钱了，这个车提回来真遇到这些问题，可怎么办呢？对吧？世界上任何一个品牌的车型，任何一个产品都无法保证自己的产品绝对不出问题。出现问题如何解决是一个品牌应该做的，对吧？很多人遇到车辆问题了，厂家也给更换了配件了，甚至出于品牌关怀给了相应的积分。但是啊，这些客户觉得自己亏了，买了新车就不应该坏了给点积分就对付了。我绝对不是向着车企向着厂家说话，厂家给你积分是情分，不给你是本分。出现问题了，免费维修更换配件，对于售后这是一个再正常不过的事件了，对吧？可能是因为厂家画蛇添足给积分，让消费者误以为这是厂家自己的责任，对吧？甚至想要更多的理赔。有些情况确实是厂家责任，比如说这个车刚开出门店，对吧？你发现这个车漆做过，那好，你去找厂家沟通，对吧？但是只要不是影响汽车安全的这些小问题，厂家只要积极配合，虽然也浪费了咱们一点时间，那是不是也给你积分作为补偿了呢？其实真的没什么问题，对吧？
如果一定要上纲上线说一个品牌有问题，那我觉得真的是有点小题大做了。当然，严闯作为车评人，可以表达自己的观点，也可以说自己不再购小米的产品了，这本身就是一种表达，这个事儿本身是没有问题的，对吧？最后我想对所有的预期的准车主说句话，如果你的预期还没有交付，也不用慌，问题都能解决。网上说大面积的问题都是新闻传播出来的，同一个案例反反复复被你刷到，你感觉全天下的预期都有问题，对吧？你不会真的以为所有的预期装配工艺都很垃圾，所有的预期门板都能塞得下行驶证吧？你对雷军也太小瞧了吧，对吧？但凡有一点明辨是非的能力，都能看得出雷军到底是在糊弄事儿，还是在认真的造车。别再刷那些预期的负面新闻了，哪个车在抖音没几条负面新闻呢？对不对？如果真的有一台车在抖音上一条负面新闻都没有，那这台车我就更不建议你买了，因为这个车压根儿就没几个人买。给大家看一下现在实测室外的温度，如果晒的这个车漆没有太阳的地方39，哇，这里晒到52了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是52度啊。我们量一下车里面的温度吧。帅哥，就量一下车里的温度怎么样了？可以吧？温度其实还是看得出，我一进来就感觉很凉爽，说实话。啊，这个地方车顶棚32，哇，这个效果真的可以，真的很隔热，小伙伴，真的好隔热，根本就不需要有那种物理隔热，真的超级隔热，超级隔热。31度，超级隔热。32度8，32。哇，好凉！我这个地方空调出风口14、21，这个呢26，这一块坐垫。哇，好凉！27，这里呢27，前面的空调出风口给大家看一下，20，然后仪表盘内温度34，整体来说都很不错啊。它试完了，大家感受一下，这就是车里的温度。再看一下顶棚，看一下顶棚的温度，看一下顶棚的温度，舒服，32.8，顶棚32，真的舒服。我们下去吧，不要耽误别人试驾。真的舒服，真的舒服。走那边。好的，我们好的。已经暴晒了一天，里面的温度其实是 OK 的。这超级 OK。再来看一下这个空调14，非常 OK。来，然后再来看一下，真的很 OK。好的，走，看一下温度啊，可以哈。对，就是它，我的小米苏7被召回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昨天晚上啊，收到一条短信，小米的啊，他说您的爱车因软件策略问题可能会影响到智能泊车辅助功能，请尽快完成 OTA。我一琢磨，那就 OTA 吧。结果早晨起来看见一条新闻，说小米苏7啊召回了2月份到11月份生产的标准版苏7 3.1万台。我这台车呢是创始版第一批，就2月份生产那一批，所以这肯定昨天晚上被召回了呗。他停了一宿，睡了一觉就完成召回了。咱来看看他召回修复了点啥。已知车辆软件策略问题，消除对智能泊车辅助功能影响的可能。哦，人家的召回不都得回4S店里边鼓捣换个件儿，至少等个1半天的，顺便吃个饭啥的。这小米苏7这就召回了，就停一晚上就完成召回了，这也能叫召回？要不说人雷军厉害呢。别的品牌召回都得藏着掖着，毕竟召回啊，那说明你的车有问题。但是小米苏7的召回，大张旗鼓的宣传，我要召回了，3.1万台啊！睡了一觉，这车修好了，这流量也有了，传播也达成了，高，实在是高。这个是副驾驶在拍摄啊，我正在开车，你们看看我方向盘在响哦，为什么会响呢？你看这里，小米苏7 Ultra， 就质量真的是，就很小米，那它在动，然后就会响，能听到吗？兄弟们，小米苏7亲测哦，别看这么大太阳，真的不热，真的一点都不晒。就跟那个，哎呦我的妈！谁跟我说的？小米全景大天幕不晒的？有人。姐妹，你在前面晒不晒啊？我已经快烤熟了。
哥，哎，热不热？不晒，不热，真的热不热？一点不热，这个是假的。不热，我是冷啊。这太阳也不热啊，是吧？啊，不热。你别笑，这个是冷，冷啊，太冷了，太冷了。小妹热不热？不太热，我就是想戴帽子，纯属爱好。我叫团长准备给你吗？我就是想戴帽子而已，跟热不热没有关系。所以说这个小米苏七还是高档货，所以就说也绝对不热。你别笑。又一辆小米苏七故障，首次充电直接干趴窝，提车不到5天开了300公里，首次充电直接出现故障，只充了10分钟爆出一堆故障码，显示低压系统异常无法支持所有功能，还有高压系统故障无法换挡。就充个电，咋把高低压系统都干出问题来了呢？现在这辆小米苏七无法启动，也无法关闭车窗，最后联系小米汽车售后安排拖车拖走，然后售后表示很有可能是充电桩问题。雷总不是说过小米苏七不挑装的吗？咋又说人家的充电桩有问题呢？结果车友冒着很有可能出现故障的风险，开一辆小米苏七过来充电，最后证明不是充电桩的问题。在懂车帝搜索看，前几天也有一辆小米苏七，仅开39公里就趴窝在路边，故障码显示驱动系统故障无法换挡，最后与小米汽车达成协议，选择换车方案，但需要重新排单。以小米苏七的产能来算，估计要等6-7个月才能提车，但是在此期间，小米汽车每天会补偿150元给车主，直接喜提月薪4500。那现在这辆小米苏七出现故障的车主会不会有这样的待遇呢？咱们评论区聊一聊吧。小米的玩游戏，然后现在没声音。小爱同学，播放音乐，然后手动吧，然后这在播放中，然后音量调整，最大都没有，然后音量设置，这边都没有声音，来电铃声这些都没有，不知道咋回事。放了以后，上面盖布了，下面轮毂也贴标了，有些汽车品牌不解决问题啊！万万没想到，这车要盖布了，来看看，亲眼看到盖布过程，这什么车？网上了，万，我去，这什么车呀？大白天的，怎么盖布了？来看看，亲眼看到盖布过程了，我去，路边看到一台车，怎么还盖布了？来看看，轮子好像掉了。这什么车呀？不认识啊！绿灯路口，一辆车盖布了，来看看，这什么车呀？转向灯还在亮，轮毂上的标也抠下去了。